每次一吵架你就离家出走，怎么这么多年你脾气还那么大呢？包仔饭凉了，那鸡蛋仔、肠仔包还有奶茶，你不吃我可跟孩子都吃了。大半夜喝什么奶茶啊？还要睡觉吗？这样？哎呦，你还挑嘞？怎么样？啊，对不起，对不起，不喝奶茶，喝牛奶行吗？好不好？下雨嘞，好像是吧？你肯定没收衣服啊！嘿嘿嘿！哎，这外面凉死！哎呦，等，别着凉！哎，不行，我要去收租啊！还有啊，他们明天跳舞，不要忘了叫我。啊？哈什么个哈？不行啊，我想干嘛就干嘛，管我！行，你爱干嘛就干嘛。哎，我突然觉得，其实嫁给你。也算不错，让我们感谢第三篇章如梦的演员们。我非常开心，终于达到我的梦想，我的梦想，我的梦想，可以跟阿峰搭戏，还真的就是你俩这么演，他的那个化学反应，那种火花一下就出来了。我们也觉得这个太神奇，这个太奇妙了。对，毕竟我们也合作过5次了。哇，5次啊！对，第6次还想演一个什么样的？对手戏的关系，还是演我女朋友吧。哎呦，最舒服自在，太好了。然后我们也特别感谢林峰老师这一次可以来到我们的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无限超越班。我们的林峰老师也成为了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的代言人。非常感谢君乐宝，我才有更多的机会可以跟大家见面。那接下来我们问问其他几位老师，有哪位演员对你们来说印象最深刻的？我觉得范思琪给我有特别印象，因为他给我当初的感觉就是很东北哥们那种感觉。可是在这个剧里面，我看到他，咦，他的喜剧细胞还挺丰富的。哎，范思琪，我一早就知道他 OK 的，他是很有自信。其实这一组戏里面英子你最能演的，谢谢二导。然后仙宁是也我也很意料之外，看今天这个表现其实就很稳了。许魏洲其实也是能演喜剧的，我觉得应该在你演技的增进过程里面，就算反派都要去演，因为演反派很好玩，是很好玩。何宇，我在你的眼神里面看到你很有空间，你有一些特别的魅力，只有我会留意你啊。谢二导。其实3个月收获了这么多好朋友、好前辈，然后收获了这么多老师的教导。我其实来这个节目之前吧，对这个综艺节目其实有点阴影了，然后我也其实挺怕的，挺怕参加这个节目的。但是经历过我们这次超越班之后，我觉得对综艺重拾信心，然后对表演开拓眼界。有一些话其实我想说给我们的节目组的朋友，也感谢你们，我觉得因为有你们所以才有了无限超越班。然后我想说的是，不管别人说你们好还是不好，我觉得我作为无限超越班的一员站在这里，我觉得我很高兴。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所有人，谢谢，谢谢你们。来，有请入席。水般的少年，风一般的歌，梦一般的遐想，从前的你和我，说一回就再见，醉一敲就响，秋一冬就踏前，从前的少年。漫天的回响，
风云看岁月轻狂，起风的日子留下奔放，细雨飘飘心晴朗，云上去云上去云上看云上看云上走一趟，青春的黑夜跳得流浪，青春的爱情不会忘，回头望遗忘，不会想不会想不回答不回答不回忆不回忆不回眸不回眸，回不了头。接下来的这个作品，我们也特别邀请到惠英红老师为我们来共同助演，成为了我们的示范篇章。第四篇章《回家》展映开始。老板好，看看有没有喜欢的。这双不错。这双。哎呀，你真会选，这双鞋是我们的镇店之宝。老板先不要了，这太贵了，走吧。乐乐有鞋穿，乐乐不需要的。老板，帮我们包起来吧。好。哎，乐乐，喜欢吗？42块，哎，街坊邻居40块吧。谢谢老板。小孩真乖，多送你一双鞋带。谢谢你啊，好，谢谢，好，拜拜，慢走慢走啊。回来了，回来了吧？嗯。哎，别碰我的鱼啊！说了多少次了？功课做好了吗？今天不是有台风吗？学校停课呀。你偷懒就偷懒，什么台风？还在逗啊？满地都是水了。上去。你说什么了，罗静儿？上去做功课啊。我也要去。你在这里。两个猴子在一起能做功课吗？还不去做功课？罗金山，一张白纸，赶紧给我写。写呀、啊。爸妹妹吧。啊，放心吧，妈。你是不是你一直想要的洪经理？真的啊？干嘛？我是吗？哪买的？罗金儿在后院街买到的呀。那里什么鱼都有，可漂亮了。当然。罗金儿哪来的钱买鱼啊？谁知道？先回吧，
马上就好了。你眼睛没事吧？脑毛病没事。医生怎么说？好，好，真的，医生说好，没事。怎么了？又被谁罚抄啊？啊？哇，两根铅笔都用上了，双管齐下都学会了。喂，做功课还听收音机？知道了吗？哎，你干什么呀？我想问问你呀，你干什么呀，龙静儿？啊？谁得罪你了？黑脸神，招你惹你了吗？还有啊，我刚回来的路上跟隔壁警生聊天了，你好几天没上去了是不是？问你呢，是不是逃课啊？我就逃课了，怎么了？我喜欢你，哇，逃课有理了现在是吗？觉得自己很帅是吧？记得成绩什么样？没点数是吗？来看看。七颗蓝，两颗什么红的？怎么考中考？考不了中考，没出息，没出息怎么养爸妈？你跟我说。我没出息又没事，你有出息不就行了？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啊，罗静儿？你们最近三天两头不回家，我跟我妹回家之后连你们人影都看不到。不是你们到底在干嘛呀？哎，我逃课逃了这么久了，你们怎么现在才发现？你们根本就不关心我的死活。那你在干嘛？谁？我们不就忙嘛，就妈有事儿。不是，那你们一天到底在忙些什么？那我就不知道了。不是，你告诉我你们在忙些什么呀？喂，吃饭了。知道了吗？